看我这个月你已经哭了32回了，你又咋了？对呀、啊。哎呦，你胡说，我明明才哭了30回嘛。不对吧？让我给你好好算一算啊。上次呢，你上厕所马桶堵了，哭了一回。上上次去食堂没抢到鸡腿，哭了一回。还有上上上次。30回吗？我说的也没错呀。哎呀，你是不是忘了？你跟东东一块打游戏还输2回，哭2回呢。哎呀，不要在意那么多细节了啊！好，你以前的不提，这次你为什么哭呀？我想想都来气。端午节那天，我妈给我留了2个粽子呢，结果我还没吃呢，被我家大王给吃了，气死我了！哦，原来是端午节没吃上粽子。你也太可怜了吧。你还说，你一说我更难受了。潘博，你别哭了，我有办法让你吃到粽子。真的？嗯，还是现包的粽子呢，等着啊。朋友，你对我也太好了。这都是小事，只要你别再哭了，让我的耳朵清静一会儿就行。咱们首先拿一张绿色的彩纸，一分为二。其中一张纸从中间对折，然后折出小三角形。折好之后把它打开，另外3个角同样的方法折成三角形。嗯，胖妞，你难道要用这些纸来折个粽子？哈，我不是一个，你胃口这么大，一个肯定不够吃，我要给你折好多好多个。谢谢胖妞。不用谢。然后咱们继续把这2个三角形往里折，这边也要往里折，然后把纸反过来，4个角折成三角形。哦，折好之后把2个薄一点的角继续往里折，把纸继续反过来，从中间对折一下，打开，然后折出小三角形。胖妞，你这折的跟粽子有什么关系啊？胖虎，别着急啊，有句话叫做心急吃不了热粽子，还差最后一步粽子就好啦。最后一步，咱们把脚给它打开，然后撑一下，把这个脚给它穿过去就可以啦。噔噔噔噔！哇，好好看呀，特别像粽子。怎么样，胖虎，这个比你吃的粽子还要好看吗？好看，真好看。胖妞，能不能教教我呀？是啊，胖妞，你也教教我啊。行，咱们一起折，多折几个。好嘞，来，给你。第一步，先对折。对，把纸一分为二，用一半就可以了。胖妞，然后呢？然后再把它对折一下。好。4个角往里折。好嘞。慢点慢点，我都快学不会了。看看我的